用心、诚心、创新，帮你完成你的人生目标。做一个业务员，是你一个眼前的目标，你需要放眼未来。我们不是提供一份工作，而是给你一个未来的方向。我刚进这一行，遇到很多困难。我下定决心，绝不让我公司的同仁感到彷徨无助。我看到很多优秀的人才被抹杀，我觉得很可惜。像家一样，像朋友一样，随时伸出援手。巨富地产集团就是一个这样的地方，欢迎您的加入。